还是躲不过减速带的折磨，宝马七系车主欲哭无泪。第二天找上 4S 店检查车辆情况，大大小小的问题很多，车辆落地时火花都干出来了。最严重的是减震漏气，听到需要5万的换新价格，车主一脚油门就来到了我们维修厂门口。车主才买的没多久的车，换新的划不来。之前一直有关注我们的维修视频，没想到这次轮到自己了。车主说还好收藏了我们的视频，不然要当冤大头。视频都看到这，给我们维修小哥留下一个小爱心吧。有减震方面的问题，随时联系我们，一炷香时间帮您搞定。